為軸心，誰做一位修行人歷經多年苦修，終在某一瞬間頓我本不全。燃醒後飛起飛避反陷藉，見昔日功課仍在打坐，辭就禮佛如常，卻失其意義。因修行本為我向目標前行，今我既滅路亦崩解。修行不再是自悅之止，竟成懷舊自然。告謝擦似虛妄，不忍自欺，隨蜘蛛雙不復演練。世人問醒後可退轉，歌中帶着非退非轉，腦角半無山無路無行者，星飛登定已是夢醒，地板抽離無處可退亦無處可逃。真正過謝不因得法已叫，反為法執世係寶，不因修行為夢自人無修可修，無人可修。夢行者聖言答書覓真語，一念為我，一念為途，經星夜夜半寒處，以為正進能破迷途。醒時刻一念頓歇萬丈夫，非我變好，是我成無。誰在修，誰在悟？問時已錯，答處皆虛。花掉在蒲團上暖，香火美燦，辭就如昔，禮佛已然，言就無所求。錯無所攀，法如舊衣，披之無緣。演如真醒前修行時談有告，醒後功課成戲中，莫非演給人，演及救我。那受這身份不幸輕落，覺這短一剎是假，手即停住，心知這錯非為見成故，為俗身份為安眾報，言真覺這不耐去報。問退轉，然後可退轉否？笑而不答，淚落如路，星飛登高，何來下走？是夢中了，地板已抽。本無山，何來登？本無我，何所憑？一舊萬緣皆落盡，退轉只問本是夢與生。開發定為何安此心？演若生戀即成鐵上，得安慰處便是路燈，優越感起渾然而行。非不能修，是無需修；非不正法，是法亦休。能修這種因有所求，真誠之人無夢可留。罷了罷了，夢已空，不修不正亦不居功。若問過後如何過，風過竹林，無疾無蹤。